pentolarla jaldì 있어.
接下来我要开始混合它了，这样看还挺好看的。混合完居然就很好看啊！然后手感比那个粉色系的要好很多，可能这个主要全都是起泡胶吧。然后手感特别棒，拉布也特别好拉。这一坨手感跟那个粉色的真的是没得比，超好玩的手感。